在古代中国有四条龙，黑龙、猪龙、长龙和黄龙，他们住在天堂。有一天，黑龙听见有人祈祷，一个老奶奶对着天上说，有的亲戚你帮助我们，我们的一面没有心有乱，没有一直不被拿钱来有地方，我们很可以要喝水。四条龙听见了都很着急，于是长龙问大家，我们住门在树什么，我们的汽车比你的人将移。你们四条龙为什么打扰我？一地界面大哈，人民很辛苦。我修了，给他们修河。我们需要给他们吃饭。他们很口渴，他们的肚子很饿。好好好，我会给他们吃。但是要你们马上离开天堂，不要再打扰我。但是异地没有兑现自己的承诺，他没有给人民降雨，于是黑龙说，我们得自己帮助人民，得去异地会很生气，没有关系，不要让他们吃色。于是四条龙飞进海里，喝了很多水，他们又飞在田里的时候，就把喝的水吐出来。乌云带来了雨，人民很高兴，他们可以喝水，也可以种粮食，可以有饭吃了。但是四条龙的上座主长的行为激怒了玉帝，玉帝很生气，他命令了神仙来惩罚他们。闪仙搬来了四座大山，压在四条龙的身上。即使如此，四条龙还不忘帮助人民，于是从四座大山的旁边流了中国的四条大河，黄河、长江、猪河和黑龙江。